你好大的狗胆啊！滚还是死？杀！杀你，懂吗？女侠饶命，女侠饶命啊！你是傻的吗？你平时在我面前装的高深莫测，今天来了外人，你却被人家欺负。我没你厉害，我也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厉害，我只是一个凡人，我最终也会生老病死。我离不开这俗世红尘。